然一些人啊去柳杉林走，他们发现柳杉对身体很好，健康专线啊。所以我们台中人那时候我们称那一条很多都是退休的老师啊，我们都说那一条公路叫做18卡公路啊。你若等下你若迄路边的门牌来看，都是一样写司马库斯。以前司马库斯的小学生啊，要来这里上课哈。礼拜一早上，妈妈要从部落那边早上4点给囡仔叫醒，下到河谷，然后从日村旁边一条小路上来，4点钟，8点都要来上课。迄天若袂去早课本不等去摕课本，都食暗顿都好。所以教育非常的困难。以前这里没有学校，他们用那个竹子盖了3间学校，3间学校就是1、2年级、3、4年、5、6年级，然后拜托那个秀巒部落那个秀巒国小的老师就来这边教他们学生无多啦，差不多60人左右啦。一个年级大概是10个人恁若囡仔还能读册你来前来家就给你保证前3名增加他的信心在教会里边活动因要佚佗的时阵他们要办活动的时候是跨年12月31号的晚上，我喊开始唱，我们就唱到这里你没说了，你没有，预备唱。你没说了，你没有，你没说了，你没有。呀吧呀提巴卡索达利亚索尼2、3、4，巴卡索达巴卡索达。库杜利亚索尼，不错不错，比刚才的你们自己更好。这个场景用那个全景来摄影就很漂亮。